起，掌声欢呼与喝彩！让我们一起在倒计时当中迎接我们的新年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新年快乐！让漫天的烟花也化作每一位朋友对于家人、对于朋友、对于爱人最衷心的祝福。我们祈祷和期待着，在2024能够有一个全新的自己，为这个时代，为自己的